赞，享受一秒三连的舒爽。Ink， 大家看了 Ink 我这么多期的声优节目，对声优们入行的契机，想必也听我唠叨过不少不少了啊。包括今天呢 ，Ink 要跟大家分享的这位声优呢，他的出身经历跟二次元作品几乎是一模一样的，他就是千金大小姐投身数名工作的声优井上麻里奈。这虽然麻团没有亲口说明自己的家境，但是我们还是能从一些侧面的信息里做出猜测。首先是麻团就读的小学，如果这所小学换成国内的说法，应该叫学习院大学附属小学。和他小学毕业后呢，中学则是初高中连读女子高中，大学又回到了学习院大学就读法学部政治学科。学习院大学那可是曾经的贵族大学，如今也和日本皇室关系匪浅。我们再来看看马团悲惨的童年，他的小时候学习过钢琴、芭蕾、游泳、书法和各种各样的补习班，现在看来这可能是有些小朋友的标配，但是在九十年代能给孩子报这么多班的父母，想来也不会是什么一般社员吧。我使麻团真正决定成为一名声优的原因也颇有点大女主作品的风范，那就是我想饰演男性。在麻团就读女子中学的时候，演舞台剧那自然是需要女生反串的，当时的麻团因为身高优势经常会分到男性角色，和到男女混读的大学之后呢，就没有让他反串的机会了。此时此刻麻团想到了经常出演动画男性角色的声优旭方惠美，麻团也曾经表示旭方惠美就是最早让他意识到声优这个职业的人，自己本来就是喜欢动漫嘛，成为声优不就是两件快乐的事情成合在一起。第十二年，在下定决心之后的麻团对自己的职业规划其实是十分保守的。原先他想的是啊，大学头两年先打工赚钱，后两年再去声优专门学校学习。结果在大一的时候，麻团为了测试自己的实力，报名了索尼音乐 SD 举办的甄选，这不是不知道，一试就直接从2000人当中脱颖而出，直接获得了大奖。而且麻团的出道作就是女主，作品则是新房昭之导演的科赛特的肖像， OAA 的主题曲也是他演唱的，作曲还是维普游记。唉，そう、あの日、私と家族はこの家で殺された。世界は幸福と希望でできてなんかいなかった。マルチェロ、彼もその時に。言ったでしょ。その名前はって。麻团能将自己的声线压得很低，就算饰演男性角色也毫无违和感。哎，这毕竟他入行的梦想就是饰演男性角色，自然也会朝着这个方向努力了。他最著名的反串角色应该就是不能说的那个巨人阿明小天使了。阿明的设定是比较偏中性的，找一个合适的声线倒也不难，关键是巨人这部作品的情绪都比较的夸张，怎样凸显阿明的自卑和高亮时刻的急中生智就很考验声优的功力了。还让我们来感受一下。エレン、何も捨てることができない人には何も変えることはできない。化け物をしのぐために必要なら人間性さえ捨てる。それができる者が勝つ。刚刚开始麻团还是正常的声音，一进入到角色之后，不但声音压低了，沙哑的感觉也出来了，既没有清嗓子也没有调音，直接就能给到阿明尽全力想要唤醒艾伦的那种情绪，真的是厉害。除此之外，武力值拉高的女性角色也和麻团的声音很搭，比如《约会大作战》里的夜刀神石香，《爱死》里的拉夫拉，这两位角色都有各自的反差萌点，也就是传说中的帅不过三秒。麻团在为这两位角色配音的时候呢，也很好的兼顾了角色的两面性，在打架的时候英气十足。お前も私を殺しに来たのか。遅い、死ね。和遇到了吃或者是恋爱的话题，就会变成单纯的傻姑娘，效果十足。いいから行くぞ、ほら。おい、場所わかるのか？お前がそう言うなら、悪くはないな。時々は着ることにしよう。如果想知道麻团配软妹子是不是一样逆天的话，那应可向大家推荐老苍玉就够了。
物语系列当中的老苍玉横跨了萝莉和 JK 两个阶段，拜希为老杰所赐。他的性格有三种类型。萝莉期的老苍玉表面上是无偿补习数学，实际是暗搓搓向垃圾君求救。据他自己说呢，当时他就是一个舔狗，麻团在配萝莉音的时候也尽量放低了姿态。然而垃圾君由于太老实，导致了老苍家还是支离破碎了。此刻的 JK 老苍玉一开口就知道是老阴阳赢了，每句话里都是我好惨，可都是你的错。此刻的他无论是甩锅垃圾君还是对他人倒苦水，都是用外来人来维护自我。在杰克阶段，麻团的情感拿捏得非常好，快让人喘不过气的说话方式和阴晴不定的态度，让老苍玉歇斯底里的一面更富有感染力。数学は今でもお得意なんでしょ？オイラーの名は私よりも自分にこそふさわしいって思っているんでしょ？まあ、数学は得意っていうか、頼みの綱ではあるよ。彼女を作ったとか、それも数学のおかげね。いや、さすがにそれは…数学のおかげなのよ！お前みたいなやつ、本当に腹が立つわ。いくら恨んでも恨み足りないくらい。嫌が王でも次から次に嫌悪感が湧いてくる。底知れぬ嫌悪の泉よ。僕みたいなやつって…おいおい、穏やかじゃないな。お前のそういう態度が嫌いだ。何でもかんでも曖昧にまとめようとしやがって、妥協しやがって、丸く収めやがって。あの頃もお前は…触るな。到了续中物语里，反转的老苍玉变成了和垃圾君住在一起的青梅竹马，你想要的完美女友性格他都有。麻团的配音也甜到发腻，但此时的老苍玉越甜就越能反衬出正牌老苍玉的生活有多么的悲惨。不得不说，老苍玉这个角色十分复杂，而且还有西尾后来加上的反转，饰演起来可真的不算容易。鹅麻团可以说是演活了这个角色，让人心服口服。导演新房在接受采访的时候也表示，这个角色没有通过试音，而是直接就指定了麻团。后来三月的狮子的作者于海野千花在看过麻团的表演之后，也提出了希望他来出演自己作品里和老苍玉相像的幸田香。勝って帰ってきたパパと負けて帰ってきたパパ、さあ最後のクリスマスの思い出にぴったりなのはどっちかしら。转身恶意告诉我们，大小姐往往会有那么一个两个奇怪的时候。麻团的特殊爱好想必有很多同学都已经知道了，那就是黄段子。由于它和夏天麻美的广播 IT 革命过于高能，感兴趣的同学可以自行了解一下。这里硬可我就简些能说的说一些吧。在以看到胖子地球就会毁灭的噱头胖子烂当中，饰演男主的麻团在先行上映会上就针对胖子发表了一番高论。パンツって結局パンツが大事なんじゃなくて、パンツの中身が大事じゃないですか。パン大事なものを隠すのは大事なんだ。快的撤撤硬壳，我已经被甩下去了。如今的日本动画由于新冠肺炎停了停，延了延，麻团预定要出演的作品也有不少，比如初舞的三浦优美子和魔烈的渡边魔力。不过这些动画应该会在年内播出，问题不算很大。除此之外呢，那个不能说的巨人有可能会和漫画同步完结。阿明小天使才在动画里获得了巨人之力，之后还有很多出场的机会。麻团会在未来给我们带来什么样的惊喜呢？啊，和硬壳一起拭目以待。硬壳，哎呀，那这是何かの間違いだ。そう、ドリーム。真冬の昼の夢に違いない。夢なら覚めてくれ。アニメ見すぎだ。アス攻めすぎだ。まといすぎだ。つかハゲ。マリアはいいのよ。半分なんて本当嘘ばかり。まあいいわ。教えてあげる。私の名前は夏の霧姫。職業は女よ。女スパイみたいな言い方するな。年は20歳。ちなみに上から92、58、85。92。うん、俺の言ってること分かるんだよな。高田、あの髪の色、あの目つき、間違いない。あいつは10年前から何も変わっていない。
いつも笑顔を作るのが下手くそで、人に対して友好的に接しようと努力するほど裏目に出るのだ。あいつは。如果你喜欢这个视频，记得推荐收藏关注一条龙，支持一下印子娘，尤其是特别关注。